继君悦、凯菲屋还有金华伯利厅改装重新开幕之后，高雄的海港餐厅也到台北来插旗，开了第一间分店，要抢食吃到饱自助餐市场。今天开幕就吸引了大批人潮来排队。 新鲜天使虾下锅，油炸香葱油爆鲜虾热腾腾上桌。以海港直送新鲜食材闻名，有自助餐南霸天之称的吃到饱餐厅，在台北开第一家分店，许多饕客闻名而来，塞爆百货一楼大厅，还有民众凌晨两点就来排队。他的店都在中南部比较多，然后第一次在台北开就来尝鲜。 活跳跳的红鲟堆上桌，海鲜食材都是从全台各大海港直接送来。螃蟹全台一天用量就高达300公斤，还有台湾各地排队美食宜兰三星葱肉饼、台南牛肉汤，这里都吃得到。店内400平大空间，7个座位区，还有落地窗观赏东区树林景致，不仅要让消费者吃饱吃好，还要吃得舒适。海鲜是我们的强项以外，除了一些鲑鱼、尾鱼、旗鱼，那包括我们还会再加一些海蛎。 包括有基隆的，如果它有现流的鱼货，比如鬼头刀，那我们都会提供。与台北市其他自助餐厅比一比，艾美探索厨房价格最高，晚餐时段接近1600元。上个月才整修好的君悦凯菲屋以及金华酒店伯利厅都要价1200以上。汉来海港搜狗店虽然比其他分店贵上许多，但价格还是比北部业者亲民。我们上海台北比桃园以南的价钱差不多贵1成。 半左右，台北包括地段啊、人工啊，包括我们的食材，那当然都跟南部有一些不一样。虽然经济不景气，看准台湾人就爱吃到饱，饭店业者站稳定位，强调食材新鲜，要在自助餐厅市场杀出一条血路。UDN TV 李文浩台北报道。